有就是木头创作，还有家具定制的。是，就说你做这行业做多久呢？差不多20-30年了。对。就说几乎只要说，开始投入整个职场来讲，就是以这方面为主。对。是。那今天怎么想出办这个木具手作市集活动呢？因为本身对这个是蛮有兴趣的，对木作方面，而且有一些同好也蛮多人的，所以说想说借这个机会，大家可以交流，还有另外一方面也可以让，我们这个乡下地方接触比较不一样的那个手作文化。几乎是独立完成这项的活动嘛，因为虽然说大一大学也是有投入资源，是，他们投入什么样的资源呢？他们投入就是最主要就是文宣，还有场地规划部分。对，那这次等于说整个资金算是活动经费来讲都是你要自筹的方式，那就是这样，其实这样自筹办这活动其实是蛮辛苦的。是，那就是你觉得办这话你希望有什么样的效益呢？效益对呀。最主要是促进这些木友们的交流啦，还有在地的观光应该多少有点注意。全国其实整个木工的艺术来讲还是蛮普及的蛮新奇的。对，关于木艺创作这个部分其实是蛮活络的啦，只是说很多人就是没有走出市集这一块，就是都在平台上面啊，很少实体展，对，没有实体展示的机会，对。我们总共的摊位有45个摊位，来自最远的从宜兰跟屏东，可以说是集全台，全台湾的木作好友这样。是，所以说这2天时间的话，应该是会吸引相当多人潮来这边。希望啦，希望大家有空的话，可以过来我们这边逛一逛，对。重量是一个判断，对。那你做盘子越硬的木头，它切削起来的光滑度就越好，抛光之后的那个感觉就越棒。你现在看到这个是北美黄檀，北美黄桧。它又是这个树，就是圆形又有树皮，然后又要刚好有一个树形没有歪掉，就是少之又少，跟其他的作品比较的话，举办这样的活动，对一般小作业者有什么帮助呢？我觉得会更多机会让大家被看到，然后因为今天的主办也很用心，就是把大家齐聚一堂，然后有可能是他卖的是原料，有可能是已经加工过，或者他其实你喜欢木工的一些器材，这里可能今天都可以看得到这样子，也是大村乡我觉得比较难得会有一个这样的大的聚会。跟什么私人举办，至少一般来讲这种规模都是公单位或是对。这一次完全就是那个亮哥他自己提出想要办一个这样的活动，把大家聚拢在一起，对，然后就是吆喝大家一起来玩，所以其实大家都会有一点忐忑，到底今天会是一个怎么样的情况？哇，也是很特别。对，因为跟一般的画作不太一样。对啊，所以说这些它的色泽都是原木的色，并没有再加以用在这染色上去的那种。没有，对。是。对啊，像这个真的很。那一般来讲，像目前您的收购者来讲，它都是居家挂饰比较多吗？居家挂饰或是一些，因为我会做一些比较实用性的木盒啦，然后就是都有，其实居家挂饰大部分是。在高雄哪边呢？工作室在高雄大寮三龙路638巷1166。但是本身有自己的粉丝专业嘛哈。对。那粉丝专业是到时候有时候大家对于做上有兴趣的话，稍那个粉丝专业是什么样呢？粉丝专业就是深研木艺作品这边，木艺工坊。